OK， 大家早安，现在已经快12点，今天呢是12月26号，我们决定今天要出城，不是出城，我们今天要进城，因为今天晚上温度会到-10度，算是最近比较低温的时候。那我们今天又会在外面比较久，所以我们的暖气会关掉，为了避免我们的水管坏掉。你是不是很想放放看啊？所以我就要做简易水拔，就是把水放掉。他们这个房屋都有那种可以放掉水的水栓 ，but 因为热水器，我最近才花了大钱，所以我怕它坏掉。热水器本身里面它自己，他是不是说15度以下才要担心？不是，它是指说冻结温度到-15度之间，你可以用流水法，就是打开的热水让它流，这叫流水法。那不是很浪费水？就是保持一个细细的水让它流，流动的水不容易结冰。但是如果低于-15度，或者是未达-15度，但风很大的情况，你也可以更进一步，就是用完全排空的方式。但完全排空的方式很难，要拆水管太麻烦了。我们那都还有保护，不可能为了那件事情去拆，所以我就跟 AI 讨论。ChatGPT 跟我互相研究了一下，反正机器它内部会自己保护，好像你的好朋友一样。对，它内部机器有自己的防冻功能，重点就保持通电，把大部分的水排掉就行了。这样它保有空间，即使结冰了，它也有地方可以膨胀，就不会把水管撑爆。我现在先把这个冷水的水管放掉啊，但是热水还是有的啊。然后我准备一个脸盆，你这菜怎么在这里啊？忘了冰。对，这边也跟冰箱一样。我准备脸盆是因为我现在要把热水排空，我先把这边的水也排掉，然后把热水都打开，它空气就会进去。有没有听到？水流掉了，你看，水往下流了。然后还有这里，这个嘛，调到热排空，调到热水排空。那冷水这边也要排空吗？冷水也可以排空啊，但我现在先调到热，明天让水都流掉。我为什么要准备脸盆呢？因为我这里就有热水。还有吗？哦，好了，空气进去了。哎，没有啊。没有水滴下，这是冷水。哎，也没有。还有，我跟你讲。这下面也有水管，这下面也有，这下面也有水管，真的假的？你不要觉得这样很麻烦，你想到30几万了吗？哎呦，真的有水管，要干嘛？你看，有。哦，这个水管脏的，我看到了。然后还有最后一个水管在这里，它包起来了。它也是水管啊？不是，它水管这么多，有些迷之位置，你不觉得吗？就是这边要干嘛？这边要干嘛？我也不懂，可能以前早期的厨房觉得说啊，这边要接一个整理这里的。哦，那这边呢？下面是？可能以前的下面也会有一个人在这边洗脸。我是谁？你以为这样就排完了吗？没有，其实这机器里面呢，它还是有水的，所以这个还有一个功能，我们按优先按5秒 ，F。强制排水哦，它现在强制排水，它要把它机器里面的水吐出来。这样子我们虽然可能没有100%干净，但是至少管道里面的水绝大多数都已经流掉了。机器内部呢，就算还残有水，第一个它会抗冻，第二个就是现在管道里面的水，即使它结冰了，它也有空间可以膨胀。好，就是最差的情况下，结冰也不会爆水管。OK， 今天床也不用收，反正回来就晚上了。笨死！走，差点忘了，还有一个马桶，抗冻剂啊。对啊，我就是要用它。虽然我其实马桶都有保护，应该是不会坏，但是我这个人就是比较鸡婆一点。我这个马桶本身自己就有抗冻的功能，我这个抗冻管线呢也插了，但是我还是把水排掉。你看没有水，但是这个里面还是有水，这一点点残存的，加上抗冻剂，够了吧？看它的颜色，变蓝蓝的了。这样它就不会结冻了。哦，有雪了，超少的，好薄哦，怎么那么稀疏？树上还有卡一点点雪。
你看上面晒到太阳的地方已经没雪了，超饱的。今天大晴天呢，但气温很低。吃一个周围的高评分荞麦面。这间营业时间很短，只有1个上午而已。手打，走。哇哦！哎，看人家学一下，这边2个要放不同的地毯，粗的、细的。对对。有过年的，除夕的。有哎，可以。你看我的眼镜。哇，看起来超棒的，是一个冻饭跟一个荞麦面哎。再来一个画面，2个是一样的，开吃。哎，这一碗是饭呢。对啊，超棒的，3只虾，开心了。这应该是这样吧？哦，葱、甜不辣。我觉得它面吃起来蛮不错的，有弹牙，很清爽的味道。卡火酱，它炸的很细致、很精致的味道。我想说这个腌制的啊，也超好吃，你听，好大声哦！而且它米啊也是 QQ 的，就是好吃。订了一个荞麦面，真的太好吃了耶！现在到了这里，我们现在要来付水管跟装热水器的钱，一定会有人说，怎么这么久才付钱？日本的这种施工文化比较跟台湾不太一样，他们光报价就需要花时间，然后开出报价单，一直到来施工完工以后，还不用付钱哦。他要等他最后开出一整张的建基书，确认最终的价格传给你，然后你再看对不对，然后再付钱。其实时间上很长，但是我在台湾，怎么还不快收钱？走，你看门口有一个摆饰，超可爱的。这个可爱，嗨。こんにちは。秋さん。嗨，他们家不一样哎。他是这样进来，然后鞋子在这里面的办公室这边还有sleep bar。对，他有写安心水道。315。然后这里5000在这里。5000。这超可爱的，他给我们一瓶小小的茶。快走，他们还站在。他们4个人，这次是4个人，超尴尬的。上次1个老板就算了，这次有4个，快走，压力很大。日本文化真的很恐怖。开出去了，有一种心安的。接下来呢，去退货，龙神。好啊，酷的，上面都有邮票。我们是不是来北海道？第一次来龙神，这一次好像是。龙神离我们最近的时候就是机场。对，这个人，你要不要先讲一下为什么你来龙神？我在亚马逊，总之呢，反正就是买错，然后现在要来退货。然后亚马逊退货有好几种途径，有邮便局啊、快递啊，但我觉得最方便的应该就是便利商店吧，因为毕竟不太需要语言，用机器操作。好，退货。理论上我要先印出一张纸贴色吧。所以我应该先去影印机。影印10块钱，然后你现在把它贴上去。扫描条码。用翻译软体。他说我的编号不能用，所以我要去邮局了。尴尬了。这个人你来回，结果是怎么样？结果不管你是要在邮局还是要在 Lawson 寄，你都必须先上日本邮便的一个发送登记。登记完以后呢，它就会有货物追踪的讯息，然后就可以凭那个 QR code 在邮局或 Lawson 印出你的单子。所以就是少了一个步骤。然后这张好像浪费10块。可恶。可怜奈。刚在 Lawson 顺便缴完水费了，还蛮方便的，就是它跟台湾便利商店差不多，就印一个单子，然后贴上去。我看你研究很久我浪费10块。现在要来到了这家电器行来取货。Testenki。
哎，你要不要讲一下为什么我们可以来这边取货？因为像这种连锁电器行，其实它网络上的价格呢，跟现场都是不一样的。等一下我进去给你们看就知道。我这卡卡库上面比价找了最便宜的那间呢，它订购有点麻烦，因为它必须要手机验证，你要打电话。但因为我们身为外国人是没有日本电话的，哎，里面不能拍啊，所以我就选择比较方便的，就选择这种连锁电器行。原本有雅马达，但现在没看到。省5000多啊，可以。这套日本电器行秘籍，其实在我冲绳旅游里面也有介绍过。看一下我们买什么？噔噔，可以吧？哎，没有，这是反面，你要正面。锵锵。卡式瓦斯的暖气，大家觉得很奇怪，因为你要避免停电啊什么的特殊风险，它还是可以使用。我跟你讲，这是为了防灾，所以买这一台。因为我有一次看到新闻，就有一个地方大断电，对啊，停电你的暖气都不能用，真的，冷哦。这靠瓦斯罐可以，哎，风吹雪，好扯哦。等一下啊，对啊，雪吹进来看得到吗？啊，我记得是不是有说明天开始会暴雪？对，今天开始暴雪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还是要去札幌啊。好，走啊。哦，烟雾好大，这天气看起来太奇妙了，而且你知道这边侧面是雪，哦，很冷很冷。这天气也太酷了吧！真的，出门前都已经做好了准备，把水都排空了。真的，你活在北海道要看气象啊！啊，天气很重要。哎，我为什么头发那么乱？结冰啊！好笑了，不一样。我只能说还好你是停室内，你不是停室外。哦，给它强烈猛风，融掉了。感觉外面现在很刺激耶。这能见度很低耶，突然就雾雾的。重点是你看那个雪，横着飘，真的超雾的！天哪，你看，哦，白蒙蒙的一片。这我刚有拍，能见度跟现在根本就是不一样。这要持续多久？这什么鬼啊？这不是雾哎，这是雪。暴风雪，这也太雾了，这真的只能慢慢开，慢慢开。好可怕哦！确定我们看得到札幌吗？我觉得我们开不到了，还是要回去了，去超市什么，然后回家。好好笑哦！不去札幌了，慢慢开就好。早上我们去吃荞麦面的时候啊，太阳超大，想说今天好像穿太多，结果现在这个天气真的是变来变去。这不知道是散步什么。他走。还有到烟雾吗？就是从地板上那个雪这样。天气越来越好，也没有好啦，暂时没有下雪，但风还是很大。对啊，但至少没有刚刚那么可怕吧？就是觉得能见度好很多。有飞机耶，这应该很刺激。好，在下一个红绿灯右转。路上超塞，4点半。哦，专属婴儿车。天都黑了。最便宜的停车场啊！在札幌市中心，12小时基本上可以混一天了。好，走。这家是米叔叔。我发现它的豆子都比较白耶。它这边有写，它这卖的是生豆，100克只要130秒就可以烘焙好，现买现烤。上次好像买过这家的啊 Just me. Just Bean。
刚好吗？嗯，1512。嗨，那么我买了两嗨，买了2个豆子。刚走去小咖啡店，看来看去还是买连锁的，而且那一间感觉生意很好，一直有人买。然后选了第1名跟第2名的豆子，买了一些小物。这个人这边都围起来了哎。圣诞节过了，今天才26号哎，没了，也太快了吧！我好难过。我刚别人堆的，还蛮可爱的。它的眉毛是不是只有1个啊？太过分了，这摊位也收得很干净。这件事情告诉我们，时间到，你就是要不畏风雨，就是要来。昨天下雨怎么挂？我就问你，昨天的状况好还是今天状况好？气死我！走过来还有一点点。最后的圣诞。到了，可是要排队，人超多的。耶！我今天一样是吃白玉红豆，你的是 Choco Banana。这是全世界最好吃的可丽饼，经过我的认证，比法国第1名的好吃100多倍。我跟你讲，现在超冷，现在零下6度，体感温度零下15度。超好吃的，因为北海道很冷，所以它的表皮是那种很脆的，然后里面是软的，那你看就知道有多脆，很立体。刚刚在外面吃可丽饼真的太冷了，手都你看变红的，手都麻了，真的超冷。还好隔壁是百货公司，进来暖一下，上这厕所逛一下。嘿嘿，我们现在来吃一换，好滑。10点04，我们要看一下我们要排多久。我猜这1个半小时，好久，没有1个小时走不了。OK， 现在是10点46分，现在进来里面拿到 menu， 但是还要排。11点13分，1个小时又10分钟。因为一直有人问说，为什么在北海道这么冷还要喝冰水？日本是一个强调高度标准化的社会，所以呢，不可以控制的温度他们不喜欢，要喝的就是0度或者是沸腾的100度。在这种吃面的时候，miso，好快哦！嗨，超棒的！我是盐味，汤头是虾加猪，我的是味噌底，可以看到还有一点味噌。虾汤。嗨，加点了一个饭团，开吃。刚刚那要讲完吗？简单说就是他们只喝冰水或者是滚烫的水，所以对他们来讲，有温度的水呢是很恶心的，有味道的。虾子咖喱的，香香的，发完突然想到吃一下它的饭团，无实无华。会不会是因为你没有吃到馅呢？超大口，有虾子在里面。所以我没有吃到，真的拜拜了，拜拜。